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杨曼，我在加拿大的多伦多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当朝不让。你好，您，给您拜年了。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吕岩，我在加拿大蒙特利尔携我的两个宝贝外孙女儿给全国人民拜年啦！祝各位牛背飘春起，雀舌报福音。当朝不让，你好牛！给大家拜年啦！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志愿者金燕，我在加拿大蒙特利尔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朝运正当头，新春别样牛，当朝不让，你好牛，给您拜年了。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鲍金玉，我在加拿大的蒙特利尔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当朝不让，你好牛，给您拜年了。我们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我们在中国延安宝塔山下给全国人民拜年啊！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当朝不让。你好，牛，给您拜年啦！我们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我们在中国延安宝塔山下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当朝不让。你好，牛，给您拜年了。大家好，我是天宇，我是宋宇，我是范冰，我是卓拉，我是 Jenny。我们在加拿大的蒙特利尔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牛年大吉，给您拜年了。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马冠英，我在中国的河南平顶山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当朝不让，你最牛，给您拜年了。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郑克言，我在中国的平顶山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当朝不让，你好牛，给您拜年了。嗨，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叶帆远，我在加拿大多伦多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当朝不让。你好，牛，给你拜年了。Happy New Year! Happy New Year! 牡丹，牡丹。
你把美丽带给人间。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我叫李广磊，我在加拿大蒙特利尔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当朝不让。您好，牛给您拜年了。大家好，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志愿者吕新丽，我在加拿大多伦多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您五福临门，国泰民安，新春快乐，健康平安。大家好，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我叫张丽红，现居住加拿大蒙特利尔，值此牛年新春到来之际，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了，祝愿伟大的祖国国泰民安，五福临门，繁荣昌盛，当朝你最牛，拜年啦！拜年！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梁丽晓，我在老挝华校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朝运正当头，新春别样牛，当朝不让，你好牛，给您拜年了。我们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我们在老挝华校给全国人民拜年啦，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当朝不让，你好牛，给您拜年啦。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我叫马丽君，我在祖国的大东北长春，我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当朝不让，你好牛，我给大家拜年了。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徐哲丽，我在加拿大的蒙特利尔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朝运正当头，新春别样牛，当朝不让，你好牛，给你拜年了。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杨凤菊，我在加拿大的多伦多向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当朝不让，你好牛，给您拜年了。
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陈桂珍，在太极拳的发源地中国河南温县陈家沟给人拜年了，祝全国人民朝运正当头，新春别样牛，当朝不让。你好，牛牛牛，给人拜年了。我们在加拿大蒙特利尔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大家牛年大吉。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马延平，我在加拿大小城 Summerstown 给全国人民拜年。五福临门，国泰民安，当朝不让。你好牛，给您拜年了。阿弥陀佛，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我是施彦迪，我在加拿大温哥华少林寺文化中心。过年了，在这里祝全国人民、世界华人在新的一年里阖家欢乐，吉祥如意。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马磊，我在多伦多给您拜年了。祝大家牛年大吉，牛运祥通，牛气冲天，牛福永恒，万事如意，笑口常开，新年快乐。我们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我叫高爱玲，我叫李兴敏，我们代表加拿大首都渥太华华人手工艺制作爱好者的朋友们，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了，祝您们在新的一年里人民生活幸福安康。 Happy New Year！新年好 ，Happy New Year！ 祝大家新春快乐，牛年大吉，身体健康，万事如意。I wish you a Happy New Year, good house。祝大家牛年吉祥。平安快乐。Hi everyone, in the new year, wish you good health, peace and good luck. Smile often. Hi, 大家好，在新的一年里，祝大家身体健康，平安吉祥，笑口常开。Happy New Year, 祝福大家新年快乐。Happy we are. It is to have a big crowd to celebrate the Chinese New Year in Canada. May you good luck and prosperity in the New Year. Wishes to you for your good health and longevity. 金牛迎春，聚贵难福。好，我给大家拜年了，开开心心唱起来，开开心心跳起来，欢欢乐乐过年了。声音 joyously dancing memory. I'm so excited to wish you all a best new year. Worthy Ox.祝大家财源滚滚 ，May wealth come pouring in， 招财进宝 ，A lot of wealth and treasure， 大吉大利 ，Great luck and fortune， 新年进步 ，Better New Year of the Ox，Happy New Year！财源滚滚。
2021 Happy New Year， 祝大家牛年吉祥，牛气冲天。嗨，大家好，我是张兰 ，I am a grandma， 我有三个可爱的小葫芦娃，我是孩儿的外婆婆，葫芦是个吉祥物，在此我借葫芦之美意，祝朋友们子孙满堂，家人幸福安康 ，Happy Chinese New Year， 新年好，恭喜发财，招财进宝。福寿双全，年年有余，岁岁平安。谢谢，谢谢，谢谢，谢谢。大家好，我是王哲，我在加拿大蒙特利尔，代表如此乡音中华文化经典导读的所有志愿者向祖国人民拜年，祝大家牛年吉祥，一切如意，心想事成，新春快乐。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管金刚，在加拿大蒙特利尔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您好，牛给您拜年了。早晨，大家好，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张海玲，在这里我代表全体的粤语班同学和大家拜新年，恭祝你年年都有今日，岁岁都有今朝，合家平安，心想事成，步步高升，福禄寿全，恭喜发财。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我们在中国福建福州给全球华人拜年了，祝全球华人牛背飘春曲，雀舌报福音，当朝不让，你好牛，给您拜年啦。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文佳丽，我在加拿大安省的 Guelph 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牛背飘春曲，雀舌报福音，当朝不让，你好牛，给您拜年了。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刘迅芳，我在加拿大的蒙特利尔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朝云真当头，新春别样牛，当朝不浪，您好牛，给您拜年了。大家好，我是加拿大华人志愿服务中心的志愿者钢琴老师 Nancy， 我在加拿大多伦多给全国人民拜年了，祝全国人民五福临门，国泰民安，当朝不让，你好牛，给您拜年啦。祝大家新年快乐，恭喜发财，恭喜发财，恭喜发财，新年快乐，牛。